算，那是真的是有点，左右对称，左右对称。当然，这种字就比较淳朴了，没什么姿态。保持紧凑啊，让人家看起来也认清，还是要一点紧张感觉啊，不要把它写松了，因为它写得很方正。如果你要想要写松掉了，那看起来就是松松垮垮的，那也不好看了。这有点残掉了，不过意思应该也是这样。过，无，无，这个口天无上面写的比较扁。行者，注意着一二三这些横画，他都想办法努力要去维持。好，一二三，这是第四个横画，还是写得很直很挺，感觉没什么变化，真的是返璞归真的字形啊。菜也是略向中间集中，这个菜也是写得这样方方正正，这个都不伸长。照理说，撇都会伸长，捺会伸长，可看得出来他这里不太伸长，因为他要维持一种方正的感觉。啊，在这个里面，外形不是那么重要，而是要写出一种浑厚直朴的效果。哦，所以看起来非常的方啊，精。那虽然说它方。可是它用笔又偏圆，啊，当然用笔也有方的地方，可是整体而言，它有一种圆劲的感觉，所以它其实外形方，可是内劲很强啊。他写这个最好笑了，这不知道画 S 画什么路啊？在多巴塔就有出戏，在这里就完全没出戏，到颜青里又有出戏了，啊，这种动作，所以不同时代它还是有不同的写法，不知道什么原因啊，可能是改变吧，经。加，往左边，比较平，这里很多撇，这种粗粗的笔啊，最怕它撇了，因为不好拉尖，不好送到尾端，那种笔太大字哦，就不精致。好，加。叫短的，好，一样努力维持它的间隔距离，合理的方正。哎呀，太虚了，太虚了，真是太草率，送到底。叫起。左连右不连，左连右不连，没什么表情啊，没有像言情里这样粗细差距很大，看起来比较可爱呆呆的哈。十，这都看起来好平正啊，这真的以前人家讲说横平竖直，真的有像横平竖直。解。师姐，好奇怪的句子啊，在这里面教到人家可以师姐，然后还魂，跟那个蝉啊蜕壳一样，这真的是太神奇了。所以这篇的内容其实还蛮玄怪的啊，不过不研究啊，因为内容其实确实有点问题，字就完全没有问题。如，这弩长得比较直，这样的口才可以挤进去。它的口还是这里，在这边都是偏大、偏方。蛇缠蛇，啊，还是写得很方啊。
看起来真的是方正多了，所以严格讲起来，这个真的，比较好写，个人认为比较好写。当然不一定了，有人觉得它难写啊，不一定。这一篇的最大的弧度，搞不好就这个，好难得看到这一篇有这么大的弧度。这边大部分都比较平啊，平整。两个口啊，右边通常会稍大一点啊，这一般写书法家的习惯，因为这样会看起来字比较平衡，重量感会比较一致。禅也。对，也写的蛮可爱的。下面这里拉的非常非常的低重，一到尾巴以后，这尾巴填上去。经，这里就写的比较细，不过讲过，因为写要写的比较大，大的话写的比较壮，所以有时候会刻意的稍微改变它的重量，尽量不改变外形，改变它的重量。跟紧密度，好啊，写这个经啊，这脑袋画画字啊。